那是你第一次陪他去看病，9点多的医院，挂号队已经排得很长。他跟在你身后小声地嘟囔着，哎呀，又不是什么大病，不用来医院，我在家吃点药就行了。你懒得跟他争辩，不耐烦地叹了口气，然后拉着他继续排队。他总是这样说。排了快1个小时的时候，终于轮到你们。护士问，挂什么科啊？你愣了一下没说话，因为你不知道肠胃问题是哪一科。他赶紧站到护士面前说，消化内科。医保卡、就诊卡出示一下。你脑子里一片空白，因为早上从家里走出来的时候，你似乎完全没有考虑到这些。你只见他快速地从兜里掏出了一个皱皱巴巴的塑料袋儿，里面装着身份证、医保卡、就诊卡，还有一些零碎的现金。那一瞬间，你突然感觉自己好没用，什么都不知道，什么都不清楚，就这样匆忙地带他来医院，以表孝心。而他虽然嘴上说着不乐意，却独自准备好了所有看病的东西。就像小时候带你去医院那样。看病的时候，医生问他哪儿不舒服，你抢着回答说胃疼，早上只是喝了点粥，然后都吐了。他低声在你后面又补充了一句说还有点头晕、腹泻。医生问第几天了，你不敢回答，安静地听着。断断续续2年了吧，之前吃点药就好了，这次疼了好几天，孩子非要让我来医院看看。听到2年这个数字，你慌了。他没有告诉过你。你吃惊地看着他，不知道该说什么，但他却像没事人一样对你有气无力地微微一笑，似乎在告诉你不必担心。后来你陪他去抽血，拍了 CT， 做了胃镜检查，办理住院手续。你眼看着这个娇小瘦弱的女人被各项检查折腾得精疲力尽，你心里除了心疼还有后悔。你开始忍不住想，这些年她生病是怎么过来的。做完最后一项检查之后，你把她送到了病房休息，然后在网上点了一份丰富的午餐，试图想要做些弥补。可是没想到饭菜到了之后，她吃还是习惯性的吃些配菜，把真正好吃的部分都留给了你。比如山药猪肚，她会吃山药，把猪肚给你。比如吃蒜苔，他会挑又黄又白的吃，然后把又青又嫩的留给你。比如鸡蛋羹，他会沿着边儿吃，然后把中间最嫩的留给你。他总是这样。下午你回家，帮他收拾住院需要的衣服跟生活用品，打开他的柜子，你却发现没有一件拿得出手的好看衣服。那些老旧的衣服他大概已经穿了3、4年，其中有一条橙色的长袖甚至已经被洗成了淡黄色。你准备去商场给他买几件，但你想不起来他穿多大码。打电话询问之后才知道，现在他的身高是1.58米，体重102。可是你明明记得上学的时候他是1.6米几啊，那时候还120多斤。几年过去，他变矮了，也变瘦了。当你拿好所有的东西回到医院的时候，他在睡觉。这好像是你第一次仔细观察他睡着的样子，枯黄干瘪的脸上，皱纹堆在一块儿。有一瞬间你觉得他好苍老啊，甚至你想到了要用老太太这个词来形容他。而又有一个瞬间你觉得他好像一个孩子，他看起来那么瘦小脆弱，需要人保护。
于是好像从那天开始，你突然之间长大了，你真正的长大了。曾经叫他用微信的时候极其不耐烦的你，现在竟然会耐着性子一步一步地教他怎么截图录视频。曾经对生日、节假日、纪念日毫不关心的你，今年在他生日、妇女节、520，你都为他准备好了礼物。曾经一发工资就想到给自己买衣服，现在拿到了钱，第一想法是给他买些衣服、鞋子、保健品、爱吃的东西。你好像终于有点大人的样子了，也终于有点子女的样子了。他说有你这样的孩子真享福啊，你说有你这样的妈妈，我才真幸运啊。你知道他真的很爱你，他也知道你很爱他。那以后请你们还要继续这样彼此深爱很久很久。